座孤叫飞渡苍穹，伴随如怨如慕如泣如诉之歌声。幽冥惶惶，却带灵性，此歌是何人所作？不，世间竟有人能做出这等歌赋。我隐隐感到阴气弥漫，铺天盖地，不过用神识扫荡，这阴气浮而不盈，似乎有些虚张声势。云涛公子，你太玄门善驱阴邪，不如查探一番。待晚辈以秘法观之。竟然真是灵物，不过身形模糊不定，不足为害，但终究是驱魔通灵的手段呀。这等邪异之术，我也只是在宗门收录的古籍中看到过，魔琴宗从何处得到的传承？让各位久等了，晚辈魔琴宗驱风舵主谢宴，为备矿缴税来迟一步，惭愧惭愧。灵气玉物，凌空虚度，这分明是先天高手的手段呀，他究竟是如何办到的？我听闻谢舵主不是后天九重吗？恐怖如斯，此子断不可。我的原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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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道韵。哟，这波原点收获不错呀，看这些帮主的言辞，估计他们什么都没察觉到，还以为我是先天高手。曹天侯、真真儿这样的先天高手能轻易察觉到异状，但似乎也看不到鬼魂。谢舵主不愧是魔门天骄，这一手驱魔通灵的本事当真不凡，云涛佩服。也只有练过中天紫薇真诀的姬云涛能清楚看到鬼魂了，太玄门的功法看来克鬼呀。让青儿不要靠得太近，而是在远处施展百鬼夜行之术，果然是正确的选择。这波做事他也是辛苦，回头想想怎么犒劳一下他。云涛公子过奖，一点奇迹银巧上不得台面，不能和太玄门的煌煌大道相比。魔琴宗谢宴，拜见曹前辈。不过我有一事不明。谢舵主请讲。江南会上为何会有外人在？我可不记得太玄门和范新斋有资格参与。这二人是我的晚辈，带来见见世面，谢舵主无需介意。时辰不早了，还是入席吧，别耽误了江南会。那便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哟，看来姬谢二人和朝廷的关系不错呀，请了这姓曹的来当大腿。我先老生长谈几句，江南会的流程是固定的，各位直接按流程来就行了。我代表朝廷负责接收矿税，必要时维护维护秩序，矿区份额诸位请自行协商，朝廷不插手。不过若是矿税缺额或品质过低，朝廷会收回该势力的开采权，交由其他势力自行分配。至于诸位能否在此江南会上得到满意的结果，那就要看诸位各显神通了。现在将各地矿区缴纳的矿册呈上来，上册。即江南晋阳城上年正月初八至今年正月初八累计含铁矿产量12万斤，优质45000斤，良好58000斤，合格12000斤，瑕疵5000斤，需纳税良好以上含铁矿36000斤，矿税足额。即江南下口城上年正月初八至今年正月初八累计含铁矿产量113000斤，优质47000斤，良好55000斤，合格6000斤，瑕疵5000斤，需纳税良好以上含铁矿33600斤，矿税足额。即江南吴陵城，即江南临安城，即江南西山城，即江南曲风城，魔琴宗矿区上年正月初八至今年正月初八累计含铁矿产量16万斤，
优质79000斤，良好49000斤，合格27000斤，瑕疵5000斤，需纳税良好以上含铁矿40800斤，矿税足额。啊！谢燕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胡言乱扯，颠倒黑白！怎么回事？曹大人有所不知，我们曲峰的矿区接连出了些事故，测上产量或许是真的，但最后的矿税肯定不是足额。谢燕呀，谢燕，我还以为你有什么手段呢，没想到竟然直接欺瞒朝廷，简直罪不可恕。我的矿还在路上走着呢，怎么到你口里直接没了？赵庄主，你这污人清白的嘴脸可真难看。路上走？哎呦，谢舵主，你可省省吧，我们的人一直盯着港口，只见你回来了，可没见装矿的船回来。你倒是说说，你的矿在哪条道上走啊？我秦宗就是死到临头还在嘴硬，交矿你拿命交啊。谢舵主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一个个都急什么？谁规定的一来就得交矿？等几个时辰而已，是长了痔疮坐不住吗？时辰到了，自然就有结果。曹前辈，魔青宗就是在虚张声势，无谓拖延时间。我建议直接将魔青宗驱逐出曲峰。魔青宗的情况大家都心知肚明，谢舵主何必垂死挣扎，失了最后的体面？还不如主动退出，反而还能留点颜面。那曲峰的矿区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我的矿又是怎么没的？你们几个还不清楚吗？你们这些人呢，别以为手里有矿就嘚瑟。我魔情宗如果失去了采矿权，那今后行事反而百无禁忌了。别看现在闹得欢，日后当心拉清单呢。谢燕，你魔情宗竟敢在大庭广众之下公然进行威胁。谢舵主，曹前辈还在上面看着呢，你当着他的面恐吓几位曲峰的前辈，未免有些过了。云涛兄啊，别误会，我魔青宗从来不会无缘无故找人麻烦，要找麻烦那定然是有正当的理由。舵主，这曲峰的两个家伙想要非礼燕儿师妹，被我打了一顿。舵主，你要为人家做主啊。没个交代，人家不活了啦。看吧，我说有正当的理由吗？长武，把人还给吴掌门，这次是打一顿，再有下次直接阉掉吧。各位吃好喝好，身体健康，不然哪天全家暴毙，会被人误会是我魔情宗干的。谢燕，明明是那施婴儿莫名其妙出手打人，你在这里胡搅蛮缠没有用的，拿不出矿就得滚。够了，谢舵主，江南会不是让你胡闹的，如果缴纳不了矿税，那我也只好代表朝廷剥夺魔情宗的采矿权了。哎呀，这可不是胡闹啊，吴掌门的人占我师妹便宜，我没直接阉掉他们已经算我温润如玉了。再说谁说我没矿了？我强调了好几遍，在路上，在路上，请不要当耳旁风啊。到了到了，亲人看到往这边来了。首通向曲峰的水路当然截不住我第二批含铁矿。亲儿回来了，看来真真儿没有失约。好个谢燕，竟然还能驱使如此轮廓清晰的动物鬼魂，看来之前炸矿多半就是用的驱鬼通灵的手段。我早料到你们会继续搞小动作，所以委托真大龙头帮我把魔情宗买的含铁矿直接拉到了下口来。要不是这麻将确实讨洒家欢心，洒家才懒得管你们这一地鸡毛，还特意给你用了最快的船。算算时间应该快到了。什么？启禀大人，港口又来了新的矿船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，魔情宗竟然真有矿，那我们难道这么久的努力都打水漂了？季公子，你赶紧想想办法呀。舵主还真是好手段，云涛佩服。
看来大江盟并不打算让魔琴宗出局，真真儿也是个厉害的女人呢。不过无妨，我早有心理准备了。道韵啊，如果魔琴宗如实上缴矿税，那我也无可奈何，朝廷也是得遵守盟约的。曹前辈不必顾及道韵，我犯心斋也没有破坏规则之意。时辰不早了，既然驱风矿税已至，那就开始验矿吧。江南晋阳城矿船五艘，矿石共计36500斤，品质优良。江南下口城矿船六艘，矿石共计34000斤，品质优良。江南驱风城魔琴宗矿区矿船12艘，矿石共计40008000斤，品质优良。江南吴陵城、江南临安城、江南射城。听说你们为了舔朝廷，今年纳的税缴以往多了7000，整整10000斤，真是厉害呀。你想说什么？谢爷你别得意，咱们来日方长。来日方长，想得挺美，就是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机会了。不对劲，谢燕的态度太古怪了，难道他除了又找大江盟买了一次以外，还有其他后手？江南驱风城驱风势力矿区矿船一艘，矿石共计10000担，品质极优。不对，连大江盟纳税都只用优良品质的矿石，品质最好的极优又怎么可能卖出手？莫非是假矿？可当初结下来，我特意嘱咐他们要验矿，曲风这几个老狐狸采矿多年，难道还分辨不出真假？只有我们的是极优，想必一定会给朝廷留下深刻的印象。就算不能赶魔琴宗出局，只要徐徐图之，还是未来可期。没有日后了。季公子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们虽然输了一遭，但也只是没占到魔琴宗的便宜，并没有伤筋动骨啊。这个时候谢燕不可能故弄玄虚，曲风这几个老狐狸绝对走眼了。我有异议。